企鹅妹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王力宏智齿哥，我今天是来跟你告白的，我今天是来跟你告白的，西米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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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想娶你回家，企鹅妹，我喜欢你，请你嫁给我。西米达，请你嫁给我，西米达，请你嫁给我，我是赤子哥，请你嫁给我，企鹅妹，请你嫁给我，请你嫁给我，企鹅妹，我是台湾歌手跟艺人，我是台湾最红的艺人跟网红，我唱歌很好听，好，我在台湾蛮有名气的，西米达，我请你嫁给我，这是我的玫瑰花。对，请你嫁给我，西米达。我是狮子哥，没事。我知道你要跟他求婚了，自己拿这个也太……西米达，我知道心意的，心意的。对，请你嫁给我，没有信，没关系，不好意思，请你嫁给我。嫁给任何人呐、啊？没有，不一定啦、啊，这个东西很难讲啊。对啊，西米达，请你嫁给我。请你嫁给我，谢谢西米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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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嫁给我，台湾之光，谢谢。请你嫁给我，谢谢，谢谢。哎，你很棒了，大哥，好啦，谢谢。